大家好，我是怪怪，好久没有实况了。今天我们来实况 FB 的游戏，这是开心宝贝，你画我猜管。对，有玩的人都知道这个。这些人我们都不认识啊，这些讲话的我们就不拍他们了，因为不认识。这是什么？公车的那个环是什么呢？天哪！我都还没有猜到他们就打了。哇，我换怪怪画，太棒了！我们来画。不对，我写错字了。来，我们来画个这个，他会笑马上就有人猜到了，厉害！乖乖画画技术有够烂的。没有穿衣服的人。3个字啊，是什么嘞？葡萄酒。随便猜也中，太屌了！我好棒！乖乖，超可爱，呵呵。看这个女生超正的，她有兔耳朵。电，冰箱，耶！我好棒！看那个水那个字就知道。我们在达到换弯弯这个人画的时候，我们就要结束我们的影片了，因为如果太久的话很难上传，怪怪很懒得上传。我们来猜，有没有人猜得到这是什么东西呢？十字旁，吃东西，馒头，不是，炖。可恶，馄饨，讨厌！耶，换弯弯了，这是最后一个哦。喜欢玩这款游戏的可以去 FB 搜寻“开心宝贝”。乖乖只是来介绍这款游戏的，快画，不要害怕，用力的画出来。青蛙，那就到这里结束吧。好棒，乖乖好棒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呵呵。下次会拍什么况？拍什么实况？什么游戏也不知道。那大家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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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嘿，帅哥。